据说，当我们不小心开车到悬崖边上时，哪怕是一只小鸟也可以让汽车坠落悬崖。那么这种说法是真的吗？为此，留言小组展开实验。由于一直找不到志愿者参与实验，只能先手动制造一个悬崖进行小规模测试。于是他们来到试爆场，利用超能力搞来了3大机：挖掘机、升降机和推土机。不得不说，留言小组是真土豪。他们计划在集装箱下方挖出一条斜坡，然后利用多余的泥土链接在一起。当汽车失去平衡时，就能顺着滑坡向下滑。然后搞来了一辆18手小汽车，为了方便观察，给它涂上了原亮色，并且做好刻度标签。然后利用铲车将其放置在集装箱上。首先，他们需要找到汽车的平衡点。只见格兰和托瑞全副武装的驾驶着汽车向前缓缓移动，凯利则在一旁进行指挥。很明显，这是一个十分细腻的技术活，不是一个老司机就根本完不成。结果很明显，他俩并不是老司机，一个加速直接开向了坡道，一个不小心真的会车毁人亡。看来这并不是一个好的方法。于是他们改变策略，他们利用升降机将小汽车一点一点向前推，小心翼翼地寻找平衡点。这同时也是在考验升降机司机的技术。不出意外的话，肯定出意外。一个用力过猛，小汽车再一次滑向坡道。于是不死心的留言小组将实行 C 计划，他们在汽车尾部绑了一根绳，当汽车有向下滑的趋势时，可以及时将其拉回来。于是这种紧张有刺激的实验再次开始。在经过99811难的时候，终于找到了平衡点，以至于多看一眼就会掉下去。其实这就是一个典型的杠杆原理，就如阿基米德所言的，给我一个支点就可以撬动地球，原理是一样的。接下来就是进行下一步实验了，将小鸟按照身形大小从小到大的释放。首先就是我们的1号选手信鸽，一切准备就绪，释放信鸽。结果出乎意料，小汽车一点反应也没有，没有要坠落的迹象。哪怕是信鸽在上面不停地走动，小汽车依旧无动于衷。很明显，不足2斤的信鸽并不足以让车子坠毁。接下来就是2号选手射雕大侠上场了。只见大侠轻轻一跃跳上了车头，结果汽车依旧纹丝不动。于是他们又换上了重量级选手猫头鹰，即便是重达3.2公斤的猫头鹰，结果依旧不行。如此看来是没有什么品种的鸟类可以让汽车坠落悬崖了。那么到底需要多少重量才能打破这种平衡呢？本着科学是严谨的态度，他们准备了80只冰冻老母鸡，准备在坠崖的边缘疯狂试探。凯利则在车头一只一只的放着，即便是把这80只坠鸡都放上去了，重量也达到可81斤，但结果依旧无动于衷。那压倒最后一根稻草的究竟是什么呢？于是他又放上了一只9公斤的机械模型，这次终于有反应了，汽车顺利的坠崖了。至此留言被终结了，但也请小伙伴们不要尝试。好了，拉完屎的你可以站起来了。